今年第5号台风蔷薇已于凌晨生成，浙江沿海海面将有7至9级大风。受其影响，今天白天到明天上午，浙江中北部沿海海面将有7至9级偏南大风，东海东部和台风中心经过的海域最大阵风可达9至11级。中国气象频道气象分析师信心分析说，蔷薇最大特点就是跑得快，而且路径分歧很小，这是由于东侧强大副高的引导。蔷薇对我国影响主要是海上大风，受台风影响，预计9日8时至10日8时，黄海东部海域将有6至7级，阵风8至9级的偏南风，东海东部海域将有6至7级，阵风8至9级的旋转风，其中部分海域风力可达8至9级，阵风10至11级。南海南部和中东部海域将有6至8级，阵风9级的西南风。11日8时至12日8时，黄海中部和南部海域、东海大部海域、台湾以东洋面、北部湾、南海中西部和西南部海域将有5至7级，阵风8级的偏南到西南风。